武林威力变身，但是我今天变不了身啊。好了，小朋友们，欢迎回来今天的大壮哥的玩具屋啊。我们今天呢要来玩一款猪猪侠的玩具啊。这款玩具呢，就是我们开头说的猪猪侠的武林威力啊。这是我们的这个元气武林锁，哇，这款玩具感觉很酷啊，是不是？它像一个手表一样，可以戴在我们这个身上的啊。然后呢，我可以看见后面啊，然后呢。可以看见它可以发射我们的晶片啊，然后呢，它一共内含了这个7个晶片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啊，我们看看啊，确实通过盒子外面啊，看见它可以发射7个晶片啊，它每个晶片的样子还不一样啊，它代表的有猪猪侠、菲菲、小呆呆、波比啊，那我们这个话不多说，就打开来玩一玩吧。好了，那我们现在呢就把我们的这个元气武林锁给拆出来了啊。然后呢，我们可以看见啊，它是一个腕表的造型啊。然后呢，这边有3个可以调节的这个手腕大小啊。所以大壮哥戴不上，手腕太粗了啊。然后呢，我们这个左手边呢玩具里面给到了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啊7个叫晶圆啊，是一个不同角色的这个能量晶片啊。然后呢，这个后面呢有一个这个叫电池仓啊，我们现在呢把它给这个先拔出来啊，我就不戴，大壮哥就不戴这个手表了，因为戴不上啊。我们先把这个电池给移除，然后呢，我们这个按照说明书上看一下啊，我们来看一下，他说这个哇，还有对着底部吹气呢，插入角色晶片啊，触发对应的。角色飞甲口号啊，旋转晶片触发武林侠统一登陆口号，然后呢，这个插入角色晶片状态下对着底部吹气孔吹气啊，全部灯亮起以后对应角色大招口号，我去，这个也太酷了吧，对不对？那么现在呢，就赶紧来试一试啊，我们看看第一个啊，我们来听一听这个第一个啊，它的这个声音啊是什么？插入芯片。我去，太酷了吧这个！哎呀，这个我好喜欢啊，这个是不是？哎，你们喜欢这个玩具吗？你看，我们把它插上以后，这好像没有完全插上这个。等一下，我们这个研究一下，看看怎么给它完全的给它插上去啊。哦，这样的，就感觉装起来很困难啊，这个。这是不是有什么哪些这个秘技啊？这个，或者有些什么？哦，这样的话就能装上了，看样子还破空音啊，看样子我们这个还不能这个盲目的这个盲按啊，万一它这个按不上就很尴尬了啊。然后我们看看向右旋转，哎呀，这登录口号啊，哦，这个口号应该是一样的，我们来吹口气啊。这不行啊，这个啊，那可能这个是有些问题，有些 bug， 或者有些什么啊，我们再来试一下。好，我们再来试一下，吹一口气啊。这好像还是不可以啊，这个我来看一看啊。全部灯亮起以后，插入状态下对着底部吹气啊。这个很奇怪啊，这个。这个好尴尬啊，这个啊，那我们就不吹气了啊，这个好像不知道怎么触发啊，这个。然后呢，我们就看到这个每个大招的这个声音啊，然后呢，登录的口号应该都差不多啊，我觉得大同小异啊。这个应该是有这个。哦，这是元气晶片啊！登录口号都是一样的。我们再来试试吹吹啊，不要放弃它。哎，奇了怪了，这个它可能跟我们作对啊。好，那么现在就不吹气，也不看这个登录的这个声音了，因为登录声音都一样，所以说我觉得都一样。我们看看每个晶片插上的声音啊。哦，你们有听到他们这个声音是什么吗？
个很不错啊，这个还蛮有意思的。然后呢，我们来看下一个，我们来看一看啊。哦，它这个上面这个有槽啊，有这个槽，根据不同的深浅应该是来定位的啊。哦，原来如此。好，你们听到他这个人物说的是什么声音啊？好，我们下一个啊，下一个来看一看啊。这个对上哦，我懂了啊。还是没有声音啊，哎，可惜啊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好，下一个啊，下一个是哪一个呢？我们看一看啊。哦，这个不行，这个不行啊，超出最大的一个超。哦，恶凌云啊。好了，那我们现在呢，这个都结束了啊，把所有的这个。好了，那我们把所有的这个能量晶片呢都登录完了啊，然后呢，这些音效啊、灯光啊都非常的梦幻啊，非常的这个有代入感啊。如果有其他的猪猪侠的武器呢，可以来一个 cosplay 的表演啊。那我们今天的这个猪猪侠的元气武林锁呢，这款玩具啊，就给大家表演到这里了，带给大家很多的欢乐，对不对？好了，如果要是你喜欢大壮哥的玩具视频的话呢，请多多点赞留言啊，然后呢，我会给大家带来很多其他的好玩的玩具啊。那我们明天再见，拜拜。